那徐小菁昨天就是因为郝市长说，你们两个挑一个，他是很痛苦的决定嘛，所以他选择支持你。那徐小菁解读成说，支持你变成很痛苦的一件事，希望大家可以开心支持他，那也尊重吗？我哎，这个问题，我可不可以请我的好朋友来帮我回答一下，好不好？我想大家是因为看到费鸿泰的初选选成这样，心里面感觉到很痛苦啊，不愿意让大家看到国民党不团结的一面。所以我相信所有人都希望这场初选能够赶快完成，赶快顺利的结束。那么我今天来，其实荣幸的是我，不是费老大。我觉得费委员真的是太客气了。那么这四年可以在立法院跟费委员并肩作战，是我莫大的荣幸，也从费老大身上真的学到了很多。所以当然今天也感觉到是我莫大的荣幸啊！费老大一通电话，我就马上就来了。议员，你刚刚提到手心手背都是热，但是你之前担任过这个郝市长的发言人，不过他是热，现在好像早上的时候表明说算是一个痛苦的决定，但他决定要挺费鸿泰委员，那你怎么看？会不会觉得被背叛？不会，因为他们已经认识几十年以上了啦，所以有这样子的交情，我觉得力挺的话，那这个也是在所难免。尤其是这个郝龙斌郝市长也有公开的称赞我说我是战将，以及昨天晚上我有跟他稍微烂了一下，他也有跟我说希望我能够加油。好，所以我相信虽然他今天做出这样子所谓的痛苦的决定，那也代表支持费鸿泰委员其实让他很痛苦。好，所以呢，支持我的话呢，我相信有自由意志，没有被传统的观念绑架，没有人情压力的人来选择支持我，我希望你们都是自由的支持我。我希望支持徐小菁是快乐的，是开心的，是没有任何人情压力的绑架的。所以尽管开心的支持徐小菁，那当然也可以选择痛苦的支持费鸿泰，那我都尊重。会不会觉得现在把那个风向开始变了？毕竟包括这个郝龙斌是怎么来支持，会不会觉得好像大家有点觉得你的战力太强了，所以导致说好像风向开始转变，比较偏倾向费鸿泰委员？战力强一直以来都是对着民进党嘛，那我想除非国民党不想要赢2024年，否则的话那应该每一个人都要战力强才对。那今天如果会有这个问题的话，代表说我们国民党整体而言都还需要加油。那我想整个选举是这样子的，就是兄弟爬山各自努力，那我们每一个人都使出浑身解数要争取民众的支持，那我们也会非常非常的努力来做这件事情。好像今天来的话，是不是就是力挺费？费鸿泰委员是我在做市长的时候他已经是立法委员啊，而且过去在市政上他做立法委员给了我们非常多的协助，包括我想他选区的改变、预算的争取，甚至捷运的动工，他都有非常多的着力啊。而且我想所有人都同意我的看法，就是费鸿泰绝对是立法院最有战力的国民党战将之一啊。所以我今天到这当然是对他过去做立法委员的肯定，也感谢他对市政府我在做市长时候的支持。更重要的，我想我也希望他能够继续在立法院展现他的战力啊。不过其实我想大家都知道啊，徐巧芯也是国民党后起之秀，也是国民党的战将啊。所以两位都很优秀，可是在两位中间我必须做一个选择，我必须承认这是一个很痛苦的选择，可是我决定支持费鸿泰。市长，那你怎么看？因为现在针对37制度，很多青年世代好像是不满，怎么看这样的制度？我觉得这个制度是合理的啊，因为基本上党员本来就要参与，要不然你要党员只是做党员，在整个选举过程中间不让他们表达意见，这个也有说不过去的地方。另外国民党的党章选举制度规定就是37制，所以过去包括我在选市长的时候，我们又也是7分，70%的民调，30%党员投票，这是行之有年的规定，所以我觉得这个规定是合理的。另外你像刚才鸿泰兄讲到的高端这件事情，我要问一问，你相信我们内线交易只有15万吗？这典型的，这是一个抓小虾放大鱼的一个作为啊，这个一般民众也不会相信一个内线交易只有15万。那包括在两岸关系上，我对于马英九总统一再强调就是九二共识火起来，完全同意。而且在
未来如果在九二共识的政治基础上啊，我们来积极的发展和平稳定两岸关系啊，我觉得这是好事一件。当然我看到很多我们民进党的朋友一再质疑马总统啊在大陆的作为，其实如果蔡英文一再强调两岸互不隶属，如果他在跟麦卡锡的见面中间，或者他的记者会中间，他的发言人能够讲说他在美国跟麦卡锡讲了两岸互不隶属，我会对他的勇气更佩服一点。那就是刚好像是被挡住，有分两边的感觉。因为我们是议员嘛，那就是选择在外面这边来迎接马前总统，那动线当然都归尊重航警局的规划。嗯。我觉得费鸿泰可以站在那个位置，但是你只能在外面，因为他是立法委员，那他可以申请进去，我觉得这也是合理的事情。所以我们站在外面，有拿布条跟国旗一起欢迎他，我觉得那也很好啊。跟民众一起在外面欢迎马英九。对，因为而且外面有八九十个民众也都在等马前总统嘛，所以我觉得跟民众站在一起其实是很好的。可是我们今天本意是来迎接马前总统，然后替他加油，然后也谢谢他这一趟这个旅程的收获，所以我觉得我们一切都配合航警还有市警跟保一的指挥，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虽然我们人很多，但是这个现场秩序都很平静，因为我们都很配合远景的指挥。那我觉得总统走出来之后还蛮轻松，我刚刚蛮惊讶，因为他在一团推挤混乱，特别停下来讲说辛苦是不会，但是他吃胖了，所以我觉得他是还维持蛮轻松的心态，代表这一趟他也是胸有成竹，非常清楚自己这一趟做了什么，然后为中华民国带来什么。对，都 OK 了，反正希望回来之后，我觉得马总统对于这一席的论述，我觉得再强化，比如说在中华民国的连结，然后怎么样去把中华民国还有九二共识的部分再去做一个比较深度的阐释，我倒觉得这是马总统回来之后，我觉得必须要做的任务。那我觉得国民党在两岸政策这一块也不要再躲躲闪闪。嗯，袁静呢？没有，我就觉得马总统刚进来的时候还蛮轻松的哈，我们都感到非常高兴的，就是说他这一趟去大陆之行，确实是提升了我们中华民国的国格，他也辛苦了，我们也非常感谢他。所以今天的接机，不管是站在哪里啦，大家的心都是非常肯定马总统，马总统加油。还有那个桃园硕方也在，谢谢大家跟我们一起来欢迎马总统。我觉得和平爱台湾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主轴，然后也感谢我们这些台北的非常有力的年轻人，尤其是小溪啊、文君还有石冈原子，都特地的来跟马总统我们站在一起，然后代表年轻人一起出来欢迎我们的马英九总统回台湾。好，谢谢。那今天呢，我们分成两个部分。那主要今天在台北市议会呢，是一个就是 diss 独派团哈，因为台独的教授他们说只要马英九前总统在中国大陆讲出中华民国，他们就要来接机。那激进党的吴兴岱也 tag 我说，他们激进党可以出要三台车。那我在脸书上说呢，我可以包最多十台游览车，让所有的独派教授一起来桃园机场二航下来恭迎马前总统。可是到目前为止，我们看到的是外面的游览车，只有我们的支持者没有看到任何的独派教授敢来上车。所以这代表呢，独派教授都是空口说白话，都是说说嘴，那只敢在电视节目绿营的媒体上面呛马英九，但是当马英九讲出中华民国以后，他们根本不敢来。所以我们待会三十分的时候会一起移动到游览车前面，看看到底今天有多少的台独教授有 guts 来搭我们的游览车，一起去二航下恭迎马英九前总统。好，那今天的活动简单跟大家说，那我们是第一阶段是从台北市议会到桃园机场二航下，我们第二阶段会有特殊的行动，在二航下接机马前总统的时候，那在那个点我们再跟各位报告。